看精彩，尝味道。大家好，这里是精彩味道，我是主持人甜甜。那今天坐在我身旁的这位呢，是来自潍坊市惠豪国际大酒店的餐饮部经理兼行政总厨潘春盛。潘师傅你好。你好，大家好。那今天潘师傅来到我们的这个现场，可以说是又给我们带来美食了。但是啊，咱们今天在做这个美食之前啊，咱们先探讨一个话题。潘师傅您看，这个桌上呢放着一盘金蝉，我不懂行，可能您见的更多。现在这个金蝉是不是价格越来越高了？对，现在价格是越来越高。嗯，现在是这个吃金蝉的人越来越多，金蝉是越来越少。是，我记得那时候小时候，这个金蝉还挺多的。有时候那个吃完晚饭的时候，拿着手电筒去找一找，这个树上能找着很多。现在很少见了。对对，很少见现在。对，因为现在这个金蝉吧，这个、营养价值非常高，这个大家都知道。嗯，并且这个金蝉的药用价值也非常高。是，包括这个。它的这个金蝉，还有蝉皮，还有那个包括带刺那个蝉，都是有比较高的药用价值。包括我们现在就是打破伤风的那个药，主要的那个成分就是这个金蝉。也是从这个对提炼出来的。对对对，从金蝉里边提取的。嗯。经科学分析，金蝉体内含有丰富的氨基酸、蛋白质以及微量元素，对人体的生长发育、体虚患者的康复都有着极佳的辅助治疗作用。这个你像咱们之前看过一些新闻，你像这个牛肉啊，它会有一些不法的商家去把这个牛肉价值去提高了一些，把这个牛杀之前往里边注水，对，这从而进一步的增加这个牛肉的重量。但是我最近听说这个金蝉它也有这个不法的商家也会动一些手脚，但是它是我特别不理解啊，您看这个金蝉就是一个特别小的东西，它怎么去动一些手脚呢？现在金蝉不要看它小，但是这个他们做牙怎么做呢啊，就是用那个注射器把那个淀粉啊融化以后注射到这个金蝉的尾部，把淀粉注射到这里边，然后呢增加它的重量。是啊。对，那现在据您了解，现在咱们这个金蝉这个价格是多少？现在金蝉价格估计就是1元钱一只。1块钱一个。对，1块钱一个。那这样的话也就是说，如果说他在动了手脚往里边打了淀粉之后，这一个能多少钱？如果打了这个淀粉以后啊，这一个就在1.2到1.3之间，一个就能多出来2-3毛钱。对，那您看您平常这个接触这些不管是这些食材特别多，您一眼就能看出来，但是咱们平常老百姓去买这个金蝉的时候怎么去辨别呢？他肯定你看这个淀粉它在里边，自己一看这本身这金蝉很好，他怎么去辨别？多少钱金蝉一般这个用手感感觉比较重，因为我们这个感觉很轻，对，很轻，对，哎，如果这个里面做手脚的感觉很重，对，哎，这是现在就是从外边看，唯一一个鉴别它的一个方法，对，哎，这是一种，对，这是用眼观的一种，其他的呢，你说是不做出来看，它很难发觉它里面有作假的，对，对，对，那咱们这个如果说是，这个里边加了淀粉，它里边的这个肉质有什么不一样吗？如果这个作假的，我们可以打开一个。咱们其实可以买的时候可以去打开看一下。对，看一下。打开哈。啊，如果不是这个作假的，可以看到里边的肉啊，是成网状的。成网状。哎，成网状的。如果里边这个注入了淀粉以后啊，因为这淀粉它把里边所有的都填充满了以后啊，里边实心的。对。就这样可以看出来。其实可以看到这样的是成网状的。对。如果说是打了淀粉之后。它里面是实心，满满的，全是实心的。其实这样用手感捏起来之后也比较硬硬的，比较硬。对，其实今天潘师傅是给咱教了一招怎么去眼观，或者说咱们把这个金蝉打开之后怎么去辨别这个金蝉是不是加了淀粉。那咱平常吃金蝉的时候都是炸一下，对，咱要不做个菜？可以。今天呢，我给大家做一道菜呢，就是在那个以前炸金蝉基础上，来一个升级版的，用韭菜炒金蝉。叫做酒香金蝉。酒香金蝉，咱们来学习一下。今天精彩味道将带来一道酒香金蝉，让我们一起去感受一下自然的馈赠。金蝉全身是宝贝，高蛋白低脂肪，只是如今野生的金蝉越来越少，基本上都是养殖的了。这金蝉好吃，可是在煎炸的过程中却极容易被烫伤，怎么做才能防止烫伤呢？这金蝉呢，因为它是鲜的，然后呢要需要先用这个水呀、把它搓熟，搓一下，直接凉水下锅，然后呢在这个煮金蝉的时候呢来少许盐，放少许盐，哎，入一下底味儿，这样呢这个金蝉呢开锅大约3分钟左右就可以了。
为什么先煮一下呢？煮一下，因为金蝉本身的鲜的，有里面有水分，煮下以后呢，它里面水分啊，你们加了盐，会吸出一部分来。然后我们在做的时候，不至于这个金蝉遇到油以后，水遇到油以后呈现出来。开启锅以后煮三分钟。开启锅之后三分钟。精彩小知识。知道为什么家里炸金蝉容易溅油、容易破吗？是因为金蝉体内有水分，只要将它煮过之后，金蝉的水分就会消失，就不会出现炸开的现象。我要金蝉改一下刀。这金蝉还要改刀？对。以前我们吃的都是炸金蝉，炸金蝉呢，相对来说，这个它俩吸油比较多，这样我们改一下刀，一半。从中间切开，对，从中间切开。嗯，其实切开之后还可以发现它里边的这个肉还是呈网状的。对，嗯，如果说是注入淀粉的，它可能里边这个肉质就是很实的那种了。这样我们金蝉改刀就改完了。嗯，这个我们做的时候啊，需要入锅里面煎一下，不炸，煎一下。把这金蝉煎一下，先煎一下，先煎一下。嗯。咱们这个金蝉去煎一下有什么好处吗，潘师傅？要煎出这个金蝉的干香味来。干香味。哎，因为现在啊，金蝉虽然熟，但是有一定水分在里面。对。你煎一下，把水分煎干它。煎的时候油要少许可以，油不要太多，一点油。油多了之后就成炸金蝉了。对。锅底啊，留有少许油就可以了。然后呢，把金蝉放进去。这个煎的时候，咱大概要煎多长时间呢？这个要煎20分钟左右。20分钟。对，煎的时候火一定要慢。嗯。用这个手镯啊，把这个金蝉压一下，把水分全部压出来。刚才这个用水煮金蝉的时候是用了3分钟，开锅3分钟，这个煎金蝉的时候是2分钟。要慢火，慢火2分钟。而且还要不断的拿这个勺子往下压，把这个金蝉的水分给压出来。对。这呢，基本上可以了。嗯。水分也干了，金蝉呢也烤干香味儿。好，这样可以了。好。煎的差不多了。刚才跟大家说过，我们知道现在这个酒香炒金蝉是原先这个金蝉升级版，嗯，里面呢也配了一个山鸡蛋。山鸡蛋。对，嗯，然后呢，把处理一下这个山鸡蛋。做一道菜的话，就是鸡蛋大概4-5个足够。对。咱们今天用的是这个山鸡蛋。山鸡蛋。如果说家里没有山鸡蛋，普通的鸡蛋。普通鸡蛋也可以。也可以。对，下面可以炒鸡蛋。这个炒鸡蛋的时候要小窍门，就是我们为什么在家炒鸡蛋有时候糊锅？嗯。我们炒鸡蛋一定把锅烧热了以后，热锅里面下入凉油。先让它润一下锅。对，先润一下锅。然后呢，把这个凉油倒出来。嗯。再来少许油。再炒这个鸡蛋。对。其实我还听说啊，潘师傅这个鸡蛋里边是不能加味精的。对。对吗？但这个呢，炒的时候呢，来里面要少许盐，入一下底味儿。稍微的加一点盐。对。给这鸡蛋提一下味儿。这样油温可以了。